同款是迎接学生的活动，伫个台西国小除了安排拄离校的学生，做伙来行过有挂着长啊青菜的迎新门，来代表巧骨力的学习。今年嘛特别送上防震头套，甲学校特色课程的 3D 列印纪念品，希望替学生做一个好的开始甲准备。台西国小为了要让一年级的小朋友迎接国小的生活，特别举办活动，安排新生做伙行过挂有青葱、青菜。代表聪明跟骨的学习的迎新门，学校今年也特别送予一年级新生安全的防震头套，甲特色课程 3D 列印的纪念品，为学生展开新的学习阶段。举办我们的迎新活动，除了原本的摸葱摸芹菜象征着聪明跟勤快之外，小朋友刚进学校比较不懂得保护自己所以学校这边也筹备了经费为每一位新生准备防震头套。我们在课程上逐渐往创客方面去走，在 Maker 的部分，那有请老师先制作 3D 列印的钥匙圈送给每一位新生家长。由台西国小两年级的哥哥姐姐看到一年级的新生来帮车餐和青菜，然后走过迎新门，最后弄智慧路和地状元模啊，学校希望透过仪式让一年级的新生有一个好的开始。很开心我的小朋友来这边上课看他这样子在这边遇到很多一些认识的小朋友，还蛮开心的这边环境还不错，对老师很好课业就快乐的快乐期许这样子。今年台西国小新生招收总共有38位，台西国小教学用心，让在少子化时代也是维持学生的数量。在这开学的日子，新生的家长难免会烦恼囡仔在学校的生活状况，因此嘛拢徛在教室外口陪伴囡仔。看到上课的状况较稳定了后，才安心离开。很高兴小朋友到台西国小就学，那也希望未来的开始的六年，然后能够在台西国小受到很好的教育，也希望各位家长及老师们一起努力，打造更棒的学习环境。台西国小防疫措施大家都要一起维护啊，对啊，然后老师的努力及家长的配合，跟小朋友大家一起来配合，然后才能够让我们的环境更美好。谢谢。每周的学校已经开学，新的学期就是一个新的开始，学生也要渐渐收心，努力用功在学习顶，为家己争取好成绩。记者丁贵主场报道。